大熊猫也叫食铁兽，是我国独有的神奇大国宝。它天生可爱，没烦恼，吃饭卖萌加睡觉，身披黑白色皮肤，有着神奇脑回路。你说它笨吧，它懂什么叫借力；你说它聪明吧，却用脑袋去借力。毕竟是个大国宝，它想怎样都很好。说归说，闹归闹，我来给你脱鞋套。想想当年蚩尤骑着这个活宝，我瞬间明白战力为何会弱爆。蚩尤在前面嘎嘎大打，熊猫在旁边抱住脚丫，真是苦了他老人家。事后，熊猫找个隐秘的树梢做回忆，还总结出了当时战败的原因。这都怪蚩尤指挥的话里掺杂了点口音，他说让我猛一点，我听成了萌一点。大熊猫还是个十足的大吃货，常常会为了一口吃的而忘乎自我。吃了我的果，孩子就归我；喝了这口奶，忘了自己在。到了后面，直接就把娃叼来。